本节我们来学习颜色替换工具。我们在工具栏中找到颜色替换工具，在属性栏中，我们设置模式为颜色，取样设置为连续，容差设置的相对大一些，勾选消除锯齿，使用硬度稍微低一些的画笔。在图层面板中复制当前图层，在复制的图层上进行操作。好，我们按着 Alt 键取这个梨上的一个黄色，这样的前景色变成了黄色。好，我们在这里进行涂擦，可以看到我们可以将这个梨红色的部分变成黄颜色，这就是颜色替换工具的基本用途，它可以将某个颜色替换为另外一个颜色。此时呢，我们将上层的图层不透明度降低，让它和下层相互之间进行柔和，这样呢，替换出来的颜色显得更加真实。这也是常用的一种融合方式。下面我们对这个工具的相关参数来进行一个深入的了解。好，打开我们的练习素材，在这个素材中是一个黑色的底色，在上面有几个色块，其中有2个色块是完全一样的黄颜色。我们使用这个素材来说明属性栏中相关参数的使用方法。首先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设置画笔笔头的大小、硬度、间距等等，这些部分呢，我们在画笔工具中已经有了详细的说明。而模式这部分呢，则是指我们可以使用前景色替换图像中的某个颜色。色相是指颜色的相貌，如果我们设置为色相的话，在进行替换的时候仅仅替换颜色的相貌，而饱和度和明度不予替换。比如说我们对这个红颜色进行替换，可以看到色相变成了黄色，而其他的2项则没有变化。饱和度则是只对饱和度进行替换，当然了，明度也是如此。颜色呢，则是对色相和饱和度进行同时的替换。好，我们返回，在这里有3个选项，分别是取样连续、取样一次和取样背景色板。取样连续指的是我们在进行替换的时候，当我们按下鼠标左键，则对当前鼠标所处的位置的颜色进行替换。当我们没有松开鼠标左键的情况下，移动到另外一个颜色的时候呢， Photoshop 会自动的寻找到颜色进行替换。而如果我们使用取样一次的话，则我们按下鼠标左键的时候，就已经确定对当前这个颜色进行替换。当我们移到另外一个颜色上的时候呢，因为它的颜色和刚才我们设置的这个颜色不一样，所以说并不对它进行替换。也就是按下鼠标的同时呢，就已经确定对哪种颜色进行替换，而对其他的颜色不予替换。如果我们使用取样背景色板的话，则我们可以对背景色进行替换。我们在这里设置背景色，比如说绿颜色，单击确定，则我们使用替换颜色工具只能对这个颜色进行替换。我们可以实验一下，可以看到我们可以对绿色进行替换，松开鼠标左键，我们对其他颜色进行实验，可以发现没有什么效果。所以说这3个选项是我们对哪些颜色进行替换的一个指定，而限制呢，
在这里面也有3个选项，分别是不连续、连续和查找边缘。我们分别进行实验。首先呢，我们设置为不连续，在前景色中设置将来要替换成的颜色，比如说将它设置为替换为红颜色。在这个地方呢，设置为取样连续，这样呢，我们就可以在中间这个黄色的色块上单击来进行颜色的替换。好，我们实验一下，按下鼠标左键，可以看到这2块颜色是一模一样的，它们同时被进行了替换。我们返回一步，如果我们设置为连续的话，再次进行实验。在这里按下鼠标左键，可以看到只有中间这样一个黄色被替换，而旁边这个黄色呢，因为中间有了颜色进行了分隔，它们之间没有连接，所以它们是不连续的色块，虽然色彩相同，但是没有被替换，这就是限制为连续的这样一个作用。而查找边缘呢，则会查找色块连续的边缘，并且呢，在替换颜色的时候，尽可能的保持边缘的色彩过渡。我们可以在这里举一个例子，比如说这个位置有很多的边缘，如果我们设置为查找边缘来进行替换的话，可以看到我们只能在局部一点一点的进行替换。而如果我们设置为不连续的话，则我们可以整片整片的进行替换。所以说，这里的限制选项是限制我们替换颜色的图像范围。这里的容差和我们前面讲的魔棒的容差是类似的，它是指颜色的差别有多大的时候会被替换为当前前景色。消除锯齿则让我们在替换颜色的时候消除掉出现的色彩锯齿，让图像的画质更加优秀。始终对大小使用压力，这是绘图笔的选项，前面我们已经讲过，这里不再赘述。